熟了。哎呀，你老请我吃饭，我都不好意思了。我又点了两个菜，马上就过来了。客气啥，咱们先吃。好。老板，你的外卖今天路上太多了，不好意思。没事没事。姐，能不能接点水，我泡个面。好好好好，等一下啊。像我这样。哎呀妈啊，我在吃午饭呢。吃的海鲜还有大螃蟹还有鸡。我新找的工作挺好的，风吹不到雨淋不到啊。放心吧妈，那我吃饭了。像我这样聪明的人。来小伙子，念好了。谢谢谢谢谢。哎，你先别吃，我这外卖怎么有点凉了啊？不应该啊。不行，柠檬试试。我这人胃不好，吃不了凉的，你看怎么办吧。姐对不起，要不把钱退给你。千万不要投诉我，不然我这个工作就丢了。要不这样吧，这个面给我，这个你拿回去。啊，这个泡面热乎对胃好，我吃这个不就得了吗？这个你拿回去吃吧。姐，这个我不能要。拿回去吃吧。姐，我不能要。我拿着拿着吧。你不是跟你妈说有肉吃吗？吃饱了才有力气干活。姐，我对了，这个你也拿着，天冷了多喝点热水。行了行了，快走吧，这么冷的天快去把饭吃了。走吧走吧。奇迹，你曾拥有最美的爱。